告诉阿难。那时法藏比丘说完此愿，又以偈颂说道：我见超世智，必至无上道，思愿不满足，誓不成等觉，复为大施主，普济诸穷苦，令彼诸群生长夜无忧恼，出生种善根，成就菩提果。我若成正觉，立名无量寿。众生闻此号，俱来我刹中，如佛金色身，妙相悉圆满。亦以大悲心，利益诸群品，离欲身正念，尽会修凡行。愿我智慧光，普照十方刹，消除三垢名，明记众恶难，悉舍三途苦，灭诸烦恼暗，开彼智慧眼，获得光明身，闭塞诸恶道，通达善趣门，为众开法藏，广施功德宝，如佛无碍智，所行慈悯行，常作天人师，得为三界雄，说法狮子吼，广度诸有情，圆满悉所愿，一切皆成佛，此愿若克果，大千应感动，虚空诸天神，当与真妙花。释迦牟尼佛告诉阿难说，法藏比丘刚说完他的愿望，立刻就有瑞相感应，大地出现六种震动，从天降下妙花，散在法会的上空，而且空中自然就有音乐，并赞叹说，法藏比丘决定成佛。阿难，法藏比丘在世间自在王如来面前及在法会里天人大众之中发下了以上的甚深誓愿，于是安住在真实智慧之中，勇猛无所畏惧，精进修持，一心一意庄严净妙国土，这个修成的佛国开通无碍，广大无比，尤为独妙，且建立常在，永恒不变。法藏比丘在无量劫前就已经积植德行了，这个德行就是心中不起贪嗔痴三毒的念头，不贪着色声香味触法，一心所仰慕的只是过去诸佛所修的种种善根，他修寂静之行，远离一切虚妄，依于事理真相相应的真实方法，培植一切德行的根本，不计较各种艰苦，少欲知足，一心专求善法，惠利众生，对自己的志愿从不厌倦，所以成就了他的忍力，对一切有情众生，法藏比丘常怀慈悲忍让的心，对待别人总是和颜悦色，用真诚关怀爱护的语言来劝勉策进，对三宝恭敬，尊重奉师师长，完全没有阳奉阴违的心，法藏比丘的生活行为与福德智慧相应，以此庄严自身，
他的言行都可以做十法界一切众生的模范。他用智慧窥透一切事物都在变化，身心清净，自然就做到善护口业，不积他人的过失，善护身业，不犯戒律威仪，善护意业，内心清净无染。法藏比丘与所有的大都市、小村庄，以及家亲眷属和世间珍宝，都无所执着。他坚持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智慧这六种菩萨生活修学的行为，来教导度化无量的众生，使一切众生都能够往生安住在西方极乐世界。法藏比丘由于成就了如上所说的种种善根，他所生之处有无量的福德智慧宝藏，自然开发显现，示现成国王大臣、转轮圣帝，或作六欲天王，乃至大梵天王。法藏比丘能于诸佛处所永不间断地尊重供养诸佛，如上所说的功德是那样的无量无边，真是说也说不尽啊。法藏比丘身口常常散发出无量妙香，如同旃檀和优婆罗花的香气，它的香气能遍熏无量世界。不论他在什么地方出生作佛，他的色相端正庄严，都具足32相、80种随行好的果报。他的双手是万能的，能创造出无尽的庄严器具，所造之物都是人们所需的，而且是最喜好的。他以种种方法利益一切众生，因为法藏比丘以上种种积功累德的因缘，能感化无量无数的众生都发起成佛的心。释迦牟尼佛告诉阿难说，法藏比丘修菩萨的六度万行，积累无量无边的功德，所以能于一切法中得大自在，这不是用言语思想所能表达理解的。他所发的48大愿已经圆满成就了。极乐世界的一切都是如实安住于诸法真如实相的一真法界，所以是具足庄严、威德、广大且没有边际的清净佛土。阿难听了佛的所说，就问世尊，世尊啊，法藏菩萨修学成就的大觉佛果，他是过去佛、未来佛，还是现今示现在他方世界的佛呢？释迦牟尼佛告诉阿难，他的法身遍一切处，来无所来，去无所去，无所谓生，无所谓灭，不可以说他是过去佛、现在佛，或者是未来佛的示现。他为了实践所发的度生誓愿，示现在西方，距离我们这个世界有10万亿佛国土，他所建立的世界称为极乐世界。
法藏比丘已经成佛，名号为阿弥陀佛。他成佛到现在已有十劫，如今正在极乐世界讲经说法，有无量无数的菩萨和声闻弟子恭敬地围绕着他。